你知道为什么饭店的梭子蟹烧豆腐那么鲜美好吃吗？首先把嫩豆腐切成大小均匀的块，然后加点盐，用温水浸泡5分钟，这样能去除豆腥味，还更容易入味。油热倒入梭子蟹，放上姜葱，翻炒几下，1勺料酒呛香，接着倒入我家的开水，煮开下入嫩豆腐，调味放盐、鸡精、1点白糖、胡椒粉，扣上盖子烧3分钟，撒上红椒丝、葱段，大火收浓汤汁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梭子蟹烧豆腐，咸鲜美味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